今年3月，新竹的六福村有一只东非狼熊走去桃园市区，官方对一开始的围捕，最后煞变作是枪杀。今麦经过调查了后，监察委员认为因有重大的疏失，所以要追究桃园市政府甲农业部的责任。六福村野生动物园东非狼熊今年3月出现伫桃园市区街路，互不少民众发现，引起关注。若是流浪10多天，最后拢入去民家厝，遭到围捕。也毋过狼熊脱逃期间并无伤人，也毋过最后所互围捕安置的猎人也拿枪大死，引起众怒。监委认为，桃园市政府甲农业部有重大违失。通过纠正，要求追究相关人员疏失甲遗处。其实猎人开枪，他整个过程问所有的人，大家都推脱责任，包括他说我没有叫他开枪啊，或者是说我没有叫他去啊，我没有联络啊。其实这个整个的推诿，让我们觉得非常可笑。监委表示，狼熊互拿枪拍伤了后，六福村人员割下麻醉枪。桃园市农业局人员无先检查狼熊的伤势，率先翕相片，送六福村了后，才知影狼熊已经死亡。加长工更加是列队鞠躬献花，互狼熊，洪批评做了过分，无尊重生命，更加损等政府的形象。拎着狒，然后就放到捕捉网，然后就拿到外面来，然后这个时候还讨拍，就是叫大家来拍照。然后他还说他女儿要看，很不适当的作为，这个完全没有一点的对动物的、对生命的尊重这样。相关失职人员的一个惩处我们会严厉来处理之外，我们会积极的针对我们监察院对我们的一个纠正的一个项目，逐一来检讨那未来把工作做得更好。监委认为，针对大型野生动物流浪猎捕案件有人物力、经费、专业技术等问题，农业部接掌相关专业资源，应该适时组织，也是提供地方协助。另外，即卖野生动物登记备查制度对开放展场甲群养无法度发挥辨识功能，农业部应该研究适当场所甲设备，提供原则性指引，强化相关备查措施。记者综合报道。